现在我们的位置是海鸥岛，在番禺，其实过了东莞沙田就已经到了，因为旁边就是这个南沙大桥。现在是在它的海岸线，因为对面都是码头。这个小岛是不大的，应该是属于河流冲，就是冲击而成的形成的岛。前面就是狮子崖，然后虎门大桥。可以在这里听一下海浪的声音。对，这一片海滩距离这个游客中心比较近，游客中心呢可以租这个单车，然后绕着岛来骑行。过一会儿我们会到上面看一下。我们现在是在海鸥岛所在地这个石楼镇中心医院附近。刚才出了点小插曲，这个小朋友在玩的时候被海里的虫子咬了一下。这一般去海边呐，或者河边，还是要注意一下，这个水比较脏的时候。就不要下水了。然后来这个当地的医院，这个态度也是相当的差，来来回回跑了几次才挂上号，让你填各种表，一次性又不说，而且一个个护士啊都是皱着眉头的。哎，还好就是开了点抗过敏药，没什么事。我们然后继续回去骑车，这回骑车了，逛一下景区。我们现在又回到这个景区了，现在是停车场。现在因为天比较热，考虑租个电瓶车啊，或者踩个单车吧。前面有租车的地方，这里就是他的客服中心。看看他的主要景点：海鸥岛湿地公园、海鸥岛公园、红树林湿地区、狮子崖堤、渔人码头、莲花广场。我们现在租了一个。踩单车，这边就是渔人码头公园，但是一片荒地啊。现在是往这个海边走，都有很多卖小吃的。我们的臭豆腐由长沙空运而来，所以绝对是正宗的。不正宗，现场赔现金10000元。去过长沙的朋友都知道，不吃长沙臭。一个大的冰淇淋车。这是在拍照，
这里也不能算是真正的大海吧，应该算是比较像一个江。这一侧就都是一片草地，应该算是沼泽地。我们现在是沿海岸线这一侧走，但是从进岛的这个方向来，有很多鱼塘，大家都可以钓鱼。然后还有很多的那个海鲜餐厅。中途休息一下，看一下我们今天租的这辆车。在这儿看到了整个海岸线，前面有一个观景台，一会儿我们会到那里参观一下。有养的鸡，还有鱼，这里是很舒服的。这个海鸥岛有四个村子，现在叫广州的后花园。啊，这有一个冰淇淋车。这个岛的主要产业就是养鱼、农业，种一些水果，热带水果。旅游其实不是很发达，因为一到五的时候来的人不会很多。今年周末了，我们看到这个停车场也都是没有多少辆车。发现这里有一条小路，啊，这还有番石榴。原来这里是番石榴园，里面种了很多。前面那条路就是海岸线，这应该都是国厂，这大门都是封闭的。我们还是掉头回主路吧。看他们在唱歌，看一下他们唱歌，人家现场唱歌。前面有一个观景台，这边比较近，这里叫狮子洋堤岸。下面有人钓鱼，这是野餐。好像骑不进去啊，是吧？行不行？
狮子洋，前面就通到大海了。虎门大桥，狮子洋，啊，这上面是有点海风的。海边就这样，天热，但是海风很大，还是蛮凉爽的。这条路再往前，走到那个拐弯那个地方，然后就可以就是绕到它的石楼镇的镇中心了。因为刚才我们已经走了一遍，两边的景色其实都差不多，都是一边是狮子洋这个海，另外一侧呢就是鱼塘啊，或者是种植果树的地方。因为今天太热了，我们就在这里掉头回去还车了。啊，今天就到这里。如果下次有想来玩的，要记得这个海水不是很干净，就不要在水里面玩了，容易被这个里面的东西咬到，也是比较麻烦。另外，这个岛上就没什么娱乐设施，可以自己带一些帐篷，或者是说在附近吃海鲜。好，今天就到这里。